当有人讲说，哎呀，10月24号登记截止，可以到11月22号再下最后决定，我觉得那太来不及。你如果要做民调的话，你也不要做个3-5天吧，对不对？那谢龙介是说11月19号以前要做决定，我觉得这个礼拜如果不决定哈，就很困难了哈。下礼拜中了最迟，基本上这样了哈，就是说民调我们做过很多次哈。我大致整理一下，如果要做民调的话，现在有哪些问题要提出来。第一个呢，就是抽样，有些民调公司会作假，他把一些他因为他以前都做过很多次，知道哪些倾向你，他倾向他把倾向你的就放到那个样本里面去，这是要。所以呢，这个有建议是说，你假如说5家，本来民众有5家嘛，第一家抽样给第二家做，第二家抽样给第三家做，我就检查你到底你有没有搞鬼，这是一种。那第二个呢，就是两边都要各派出3个人做监督小组，检查这些民调，从问卷设计到抽样到你的执行有没有搞鬼哈？因为已经以前很多搞鬼，我们就知道很多搞鬼的哈。那另外呢，就是你要不要排绿民调？因为绿也可以进来调查，那会不会绿就决定了你这个民调的结果哈？还有误差之内。要算平手，误差不能说我赢输，误差就平手啊。柯文哲当然很客气说，误差算我输也不必，误差就算平手啊。然后另外呢，手机不能大于25%。柯文哲只拿出来的3个手机是30%了，我觉得最多不能超过30%，我觉得20-25%比较合理，因为手机太多也手机的误差也很大哈。而且手机跟市话要分别计算误差，不能加在一起算误差，懂不懂？你加在一起误差，手机有手机的误差，比如手机1000点误差多少，市话1000点误差多少？你不能两个加说我做了2000点，所以有误差，那不对的啊！分别计算误差，一加算一票，他现在都是把它加在一起，你知道吗？5家哦，这样，怎么可以这样呢？每一家都有它的抽样方式，每家都有它的误差，每家有它的机构效应等等，你怎么可以不一家？假如说我做的特别高，把你们4家都搞垮了？对，出行就是这种事情，就是好像物理、数学、中文、英文的分数通通加起来平均除以4，不可以平均的啊！这现在都是用平均的，好像国民党、民进党都用平均，好像这样不可以平均，一家就是一家，就是一票。5家，你3家你赢，2家他赢，3-2，好，这是一个。然后呢，这个基本上的哈，大概就这些，如果都顾虑到的话，这个民调会比较减少误差。但是你现在时间这么急迫了，你怎么办啊？只剩下这么急迫了，而且还有他这个加权啊，加权，我觉得加权是说，好，比如说男的、女的，年龄20到29，30到39岁，如果加权一点哈，如果加权，譬如举例来讲。这个我做1000点，20到29岁应该20%好了，应该200个，我只做出20个，我乘10倍，那误差很大，那个就扭曲了。我们赵大哥是大概政坛里面开始搞民调的第一人，所以他经验很丰富，你都搞了40年了哈。我跟各位报告，这里，你40年前出来选市议员，来继续讲吧。我是觉得这里面可谈的东西，你刚才讲的，通通都要坐下来谈，通通要，这个才会符合真实的现实的状况。但是平常讲，现在时间上的压力是很大的，所以侯友宜谈到的时候，应该进入到政党协商嘛，否则你跟我讲，吵吵闹闹，最后就算有的干到民调有赢的那一方，另外一方会全力的来配合吗？我其实觉得这个里面要考虑到一点政治。我还有呼吁一下啊，当然各位不要认为我只针对我们马总统，我对马总统是很尊敬的，他当过我长官，对不对？他当主席的时候，我当他政治会执行长，我很尊敬。但是此刻是两党在谈。就国民党跟民众党在谈，国民党里面的声音，拜托，小不要有太多的意见，否则对主帅国民党党中央党部去谈会很困难的。想看最完整的新闻内容，记得下载 TVBS 新闻网 APP。